我正在村里喂猪，突然看到了弹幕，这个路人就是反派的妹妹吧？她到现在都以为自己是孤儿呢，还不知道反派丞相就是她当初走丢的哥哥。只可惜反派败给男主，马上就要自缢了。反派一开始做官就是为了找妹妹，如果他们见一面，也许他就不会死了。什么？我当即卖猪凑盘缠，连夜赶到京城，敲开丞相府的大门，披着大氅的苍白男人站在门口，目光悠悠。我扑过去抱住他的腿，大哭：哥，村头的王二狗逼我嫁给他。刷到这里的宝子们，天生就是富贵命，留下一颗小星星，一生一世行大业。正文开始了，不等丞相木槿开口，两侧已有人来拉我。大胆民女，竟敢不知死活的同丞相大人攀亲，还不快放手！我在村里做惯了农活，力气极大，那些人一时未能拉开我，敢叫我鼻涕眼泪糊了他一腿，很是狼狈。木槿低头，目光淡淡扫过我，只吐出2个字：松手。我坚定地抱得更紧。哥，他轻笑一声，你可知从前冒充我妹妹的人都是什么下场？什么下场？他笑意更深，轻轻吐出4个字：死无全尸。话里的凛冽令我打了个哆嗦，下意识松了力道，心头也犹豫起来。那些弹幕靠谱吗？万一他其实并不是我哥呢？想到这里，我又抬起头打量面前的人，身量高挑，深得一副极风流美丽的眉眼，唇色很淡，下巴尖尖，鼻梁上还有一点小痣。他长得很是不凡，我就长得较为普通。在我已经淡去的记忆里，我哥的长相已经模糊了。我只记得小时候家里实在很穷，因为总是将为数不多的食物让给我。他虽然年长4岁，身量却和我差不多高，性格温柔沉静，还很爱哭。而眼前这人，前清朝野，杀人如麻，怎么看都和相貌平平的我不像一家人。我心头萌生退意，后退2步，讪笑道：不好意思，我认错人了。弹幕急了，反派怎么这样吓妹妹？人都到眼前了嘛，也不能怪他。早年他一直在找妹妹，结果被政敌知晓，趁虚而入，找人冒充妹妹给他下毒。对啊，那一次要不是身为神医亲传弟子的女主正好在京城行医，反派恐怕都没命了。在弹幕的七嘴八舌里，我很快得知木槿在朝为官10年，不近人情，手段狠辣，因此得罪了很多人。3年前他被人下毒，后来虽然在女主的救治下捡回一条命，却从此身体虚弱，格外畏寒。如今已经是盛春4月，他仍然裹着厚厚的大氅，时不时咳嗽2声。弹幕扼腕叹息，反派其实是个好官，只是受立场限制，不得不杀了女主的师兄。前天的赏花宴上，女主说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就是当初救了她的时候，她看起来心都要碎了。妹妹，快想想办法，你们兄妹之间难道就没有什么只有彼此知道的小秘密吗？我赶紧想了一下，好像还真有，于是大声道：哥，你还记得吗？小时候我跟人打赌，说我哥敢吃鼻涕，当时的赌注是一串糖葫芦，你为了让我吃到糖葫芦，竟然真的。我话还没说完，突然发觉四下寂静的可怕，周围的人看我的目光像在看一个死人。木槿长长的睫毛颤了颤，垂下眼，我内心警铃大作，正要说点什么挽回一下，就被人抱住了。是木槿，大氅的滚边毛茸茸地蹭着我的脸颊，他身上有着清苦的药香，混合着淡淡的兰花香气。我大脑一懵，紧接着就感受到一滴滚烫的眼泪砸在了我脖颈上。他低声叫我的小名，碎碎，原来他真的是我哥。弹幕也很激动，妹妹真聪明，兄妹俩终于相认了。只有我一个人好奇木槿是真的吃了鼻涕吗？可惜他现在心灰意冷，一心求死，不知道妹妹能不能把他救回来。说话间，我已经被木槿带进了丞相府，荷花池的长廊曲折回绕，沿着弯弯曲曲的小路走进内室，光线蓦然一暗，我听到他问我这些年你过得好不好？这话难住我了，我过的日子实在不是1、2个字能概括的。5岁那年，我哥上山采药，我在院子里玩，被路过村里的拐子拐走，他逼着我沿街乞讨，当小骗子，最后2两银子将我卖到了几百里之外的青州，给一个傻子当童养媳。我长到15岁，村里一场洪灾，除了我，那家人无一生还。我说话时，木槿一直深深地望着我，听到我说青州的洪灾时，他目光巨颤。弹幕适时补充道：反派肯定后悔死了，7年前他去江南赈灾，离青州不过1县之隔，竟然和妹妹擦肩而过，竟然如此吗？我挠挠头，哥你别担心，他们死了以后，我就住在他们破旧的房子里，养鸡种地，勉强度日，也算安稳活到了现在。而且今年我本来都打算扩展产业了，专门买了几头猪，若不是突然看到弹幕，听说了有我哥的消息，今年过年就能杀猪吃肉灌血肠了。你说的王二狗是谁？听到这个名字，我面露惧色，是我们村头一个地痞流氓，每天喝酒赌钱。他看上了我辛辛苦苦攒下来的22两银子，找理政施压，说我现在住着的房子不是我的，让我嫁给他，不然就要将我赶出村里。木槿的表情肉眼可见的紧绷起来，还好我现在已经逃出来了。话音未落，我又被木槿抱住了，碎碎受苦了。他有些哽咽地说：是哥哥不好，这么多年都没能找到你，放心，以后绝不会有人再欺负你了。我住在了丞相府，聊天时，木槿不经意间问了许多小时候的事，我一一作答。他越发确定了我的身份，给我置办了一大堆东西，衣服、首饰、宅子、铺子，样样都有。可每当他的目光落在我身上，总是透着一股恍惚和悲伤。弹幕说，妹妹出现的太晚了，如果早几年，至少反派不会把女主当成生命里唯一的救赎。木槿这架势，感觉在交代后事了。他是想在自己死之前为妹妹安排好一切，然后就把这条命还给女主吧。天啊，木槿落水了，他明明会浮水，怎么不
不由啊，想趁这个机会直接去死吗？我心头一跳，扔下筷子跑出门去，一个猛子扎进了荷花池，游过大半个池塘，我终于在一株荷花下找到了我哥。他溺了水，正昏迷不醒，我费了9牛2虎之力，好不容易拖着他游到岸上，可我哥身子太虚，当天晚上他就发起了高热，气若游丝，叫了好几个大夫都束手无策。最后我一咬牙，在弹幕的指点下，在医馆找到了女主苏兰。她听完我焦急的请求，冷下脸，眯了眯眼睛，你和木槿是什么关系？我是她妹妹。我说我叫木穗。苏兰神情缓和了，像是意识到我并没有威胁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和你走一趟吧。等我哥睁开眼，苏兰正在床边收拾药箱，听到动静，她目光冷冽地望过来，穆大人，请你不要再耍这些手段了，我永远不可能喜欢上你的。若你死了，我只会觉得畅快。木槿神情一暗，轻声道，前些日子听说你在高价求购天山雪莲，我已经让人给你送去了，可有收到？苏兰冷冷道，收到了，我已经给明轩用上了。镇北侯世子贺明轩，就是弹幕口中说的男主。我眼睁睁看着我哥的表情越发失落，却还是强撑着弯起唇角，那我当初送你的那根玉簪扔了。我哥终于不说话了，他失魂落魄的目送苏兰离开。哎，女主说话好狠啊，说白了他师兄虽然是反派杀的，可也是罪有应得啊。木槿已经派暗卫阿宋去杀王二狗了，等办成这件事，确认妹妹未来平安无事，他就会毫无牵挂的去死了。一个已经心如死灰的人，究竟什么才能拯救他？弹幕的疑问也是我的疑问。我冥思苦想了一整夜，决定死哥当做活歌医。第二天，我开始缠着木槿带我出去玩。这天我们在茶楼听书，台上的说书先生一拍惊堂木，说是前朝有位女子名唤蕊娘，她自幼丧母，父亲入赘高门，便与哥哥相依为命。可是后来她的哥哥去世了，她被不怀好意之人盯上，先是派强盗假装抢劫，再出现英雄救美。就这样，蕊娘的哥哥给她留下的万贯家财被人谋算一空，蕊娘最后流落街头，活活饿死。木槿听得神色紧张，不住地望向我的方向，我当作不知，只是天真懵懂地看着她，一脸庆幸。蕊娘好可怜啊，还好我有哥哥陪着我。结果晚上回家，木槿忽然将我叫到房间里，碎碎，即使未来哥哥不在了，你也要好好生活，不可轻信旁人。我抱住他的腰，疯狂摇头，哥哥好不容易和我相认，怎么会不在呢？你说过会一辈子做我哥哥的，说好一辈子，差1年、1个月、1天、1个时辰都不算一辈子。木槿咳了2声，语调严肃起来。碎碎听话，我不听话，我决定下一剂猛药。第二天，趁着木槿上朝，我出了趟门，穿着他给我做的新衣服，戴了满头名贵的首饰，结果回家时身上染灰，头顶空空，满身狼狈，靠在一个年轻风流的男人怀里。这个人叫陆人，是礼部侍郎的儿子，京中出了名的浪荡子，还未娶正妻过门，房中已有30多位小妾。在木槿逐渐沉下来的脸色里，我伸了伸胳膊，身后的陆人一个哆嗦，将我抱得更紧了。木槿死死盯着他青青紫紫的脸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哥，我今天出门玩，碰上了几个混混，要抢你给我做的首饰，我拼死不肯，他们就要把我带到青楼里卖掉。还好这个时候陆人哥哥出现了，他打跑那些混混，救了我。说到这里，我停顿了一下，大声宣布我要嫁给他。弹幕目瞪口呆，妹啊，你也太能编了！要不是我亲眼看到他去青楼门口蹲点，挑中了路人，将他暴打一顿，逼迫他陪自己演戏，我都差点信了。昨天才听的书，今天就变成现实。木槿气得手都哆嗦了。其实妹妹努力也没啥用，木槿身子早就不行了，就算不自杀，她也活不了几年了。我哥看不到弹幕，他只是直直的瞪着路人。陆公子听见我妹妹说什么了吗？听见了，听见了。路人讪笑2声，不过我救木姑娘，纯粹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没有任何娶她的想法。木姑娘，我不打扰，我先走了哈。他拔腿就跑，不等木槿松口气。第二天我又出门摔伤了腿，这次有个和尚救我。我嗓音甜甜的问木槿哥，他说他是出家人，不能娶我，你觉得我搬去庙里陪着他出家好不好呀？我每天都告诉木槿，我爱上了不同的男人，不是要出家，就是要跟他们浪迹天涯。他为此焦头烂额，暂时没空寻死，也没再去找苏兰了。直到这一日，管家匆匆来报，大人，苏姑娘和贺世子带着一个叫王二狗的男人上门求见。我心头咯噔一下，糟糕，忘记让我哥做心理准备了。见我神色迟疑，木槿摸了摸我的脑袋，柔声道，不要怕，哥哥会为你做主，这里是丞相府，没有人能伤害你。哥，那个话没说完，王二狗跟在苏兰和贺明轩身后进了正厅。他抬起头，看到我如同见了恶鬼一般，后退几步，跪下就开始求饶，姑奶奶饶命，姑奶奶饶命，这次不是我主动凑到您面前的，我是被人强行带来的啊。苏兰厌恶地看了我一眼，将王二狗拉起来，然后对着木槿道，你不要再滥杀无辜了，若非我及时救下他，一条无辜的人命又要死在你手下。木槿眯了眯眼睛，他看了看满脸惊慌的我，又看了看鼻青脸肿还瘸了一条腿的王二狗，我心里忽然变得很忐忑。弹幕之前说过，我哥爱上女主苏兰，就是因为他心地善良，悬壶济世，他开药铺，免费发放10亿药品，甚至不嫌脏污，亲自为乞丐救治。他说苏兰让他想到了他走失的妹妹，因而渐渐对他情根深种。可我并非如此，我后背冷汗淋漓，正在飞快思考如何为自己狡辩辩驳时，还没来得及开口，便看到木槿换上一副清浅的笑容，起身吧。他温声道，你不要担心，有什么冤屈可以同本官诉说。苏兰淡淡道，
道：“这位是丞相大人，他向来铁面无私，想必不会偏帮自己的妹妹，定会为你做主的。”王二狗一愣，紧接着就像看到什么救星一般，跪下砰砰磕了几个头，求丞相大人救我！我曾经向这恶妇求过亲，他没有应允，嫌我人丑家穷，真是可笑。我还没嫌他一介村妇，样貌丑陋，举止粗鲁呢。苏兰皱了皱眉：“你要娶她？你不是说她有亡夫吗？”王二狗一拍大腿，哭天抢地：“是。可当初那所谓的亡夫本来命不该绝，是我亲眼瞧见他将人生生按在脏水里淹死的。纵然那家人让他干了些活，但当初毕竟买下他，没让他饿死街头。可他贪得无厌，等人死后恬不知耻地霸占了房子和田地。”王二狗越说越委屈，给自己眼眶都说红了，可恨村里人都看不清这个恶妇的真面目，亲事不成也就罢了，他竟然还放话说以后见我一次打我一次。丞相大人您瞧，我这身上脸上全是他打的，没一块好肉了。木槿叹了口气，面上露出些怜悯之色，真是可怜。放心，我不会让他再打你了。王二狗大喜，苏兰的脸色也缓和了不少。下一瞬，木槿继续道：“阿宋，把人带下去，给他个痛快吧。”我本来已经做好了被我哥厌弃的准备，听他这么说，不由得睁开眼，愕然地看着他。不只是我，此言一出，在场所有人都寂静无声。王二狗不敢置信，随即面露惧色，他转头想跑，却被突然出现的暗卫阿宋抽剑挡住，当即冷汗涔涔。他往苏兰脚下一扑，大叫：“苏姑娘救我！放心，有我在，没人敢动你。”苏兰将王二狗护在身后：“怎么，你为了你妹妹，要当着我的面杀人灭口吗？”苏兰目光一转，冷冰冰地看着木槿：“你太让我失望了。”我哥脸色更白了，他咳嗽两声，却仍然道：“阿宋，动手！”苏兰身边的贺明轩也拔了剑，拦住了阿宋。木槿扫他一眼：“贺世子，本朝律法，在朝中重臣府中无故动兵，是会被治以重罪的。看来你的世子之位，是当得有些逆反了。你少拿这种话威胁人。”苏兰厉声道：“我就职陛下时，他曾经许过我一个愿望，若真到了那时候，我会用这个愿望为明轩求得免罪，这就不劳木大人费心了。本朝立法还有令，杀人偿命。木槿，你妹妹杀了人，你没听到吗？你这样护着她，不怕我告到圣上面前治你的罪名吗？”我哥轻轻笑了声，然后他说：“请便。”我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，但木也没想到，之前木槿答应过女主不会再随意杀人了，现在这是要自毁诺言吗？这也不算随意吧？这男的不是欺负了妹妹吗？对呀，那个叫王二狗的说的不都是一面之词吗？至少该听听妹妹怎么说吧。女主是很善良，可是她怎么唯独对木槿这么绝情？场面一时僵住。看过弹幕的我最清楚我哥有多喜欢苏兰，他因为苏兰不爱他，心灰意冷的选择了自缢，即使人死了，他还是把自己手里的所有东西都留给了苏兰。苏兰虽然嘴上说着厌弃他，最后陪男主贺明轩渡过难关时，却还是用了我哥留给他的东西，也看到了我哥临终前留给他的那一叠厚厚的绝笔信。他终于被触动，给我哥立了个衣冠冢，在墓碑前洒下一壶酒，许了他一句：“若有来世。”我叹了口气：“好了，不要吵了，哥，很抱歉之前一直瞒着你，我不是什么好人，你没必要为了我和你心爱之人对上，我的仇我自己来报就行。”说着，我拔下发间尖锐的长簪，一步步走向王二狗，他吓得浑身发抖，近乎失禁。我不由得感到稀奇，现在知道怕了。那天晚上翻进我的房间，想对我用强的时候，我看你一点也不害怕啊。苏兰一愣：“你说什么？”我没理会他，只是蹲下身去，用金簪在王二狗颈间来回比划，簪尖划过皮肉，很快从他身下传来一股恶臭，他崩溃着大哭：“苏姑娘，救我！”可苏兰没有动静，她只是死死地盯着我。你说她曾想对你用强，是什么意思？我感到好笑，就是那个意思。她想强暴我，只不过没想到我力气那么大，没能得逞，反而差点被我打死。你听懂了吗？苏姑娘，你出身高贵，貌美聪慧，后来入了神医门下，也是天资过人，给父母亲族千般宠爱。凡是喜欢你的人，不论是贺明轩还是我哥，都无比尊重你。他们事事以你的意愿为先，不会勉强你做任何事。就连唯一曾经想对你下药，将你卖去邻国的你师兄，都被我哥杀了。且我哥怕你伤心，所以宁可认下罪名被你仇视，也没有告诉你真相。你的人生一片坦途，遇到的都是好人君子，所以你为人善良，珍惜每一条人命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个世界上有一些人，他们本来就不配活着。说着，我手里的金簪往前直直刺进了王二狗脖梗，鲜血喷涌。苏姑娘，我知道你医术高超，即便这样也能将人救回来。没关系，你救一次，我杀一次。有些人活着，只会让许多人活得更差。苏兰看着我，他没有动手救治王二狗，只是看着他颈间鲜血喷涌，惨叫无门后，手脚并用往外爬去，鲜血逶迤满地，最后死在门槛前。任谁看到这一幕，都会心生不忍。可也是这样的王二狗，曾在我病得奄奄一息时翻窗进门，偷走我攒下的全部钱财。看到我发着高热躺在床上，又心生歹念，过来解了腰带，把他的脏东西往我嘴里塞。碎碎，张嘴，你张嘴。他用最恶心的声音来诱哄我，等这事过去了，哥哥娶你，必不会让你再独守空房。我听到哥哥2个字，终于动了动眼皮，睁开眼睛，
摸出枕头下的柴刀，砍断了他的命根子。趁着他疼得在地上打滚时，又狠狠打了他一顿。若非病得太重，最后实在没力气，让他跑了。原本那一天我就是要杀了他的，弹幕几乎要尖叫了。天啊天啊，妹妹，我要被妹妹帅晕了。可是妹妹真的好可怜，我一直在哭。没有哥哥那些日子，她究竟吃了多少苦？咋办？我有点烦女主了。她确实很善良，可不合时宜的善良，有时候比恶意更可怕。等等，妹妹，你要去哪里？你回头看看哥哥啊！染血的金簪当啷一声掉在地上，我吐出2口气，没有看任何人，抬步向门外走去。可刚走了几步，就被人拉住了手腕，接着他手上一用力，我整个人被拉进一个带着淡淡清苦药香的怀抱。木槿紧紧地抱着我，嗓音沙哑，仿佛压抑着莫大的痛苦。岁岁，你要去哪里？你不要哥哥了吗？我不知所措，最后只能安抚地拍拍他的手背。哥，我还以为你知道我是坏人，就不要我了。你不是坏人。他滚烫的眼泪不住往下落，很快浸湿了我一小片衣服。你只是活得太辛苦了，岁岁，都是哥哥的错，哥哥没能早点找到你，让你吃了那么多的苦。世界寂静无声，我的耳朵里只有我哥清晰的哭声。苏兰愣愣地看着这边，连身后的贺明轩去攥他的手也仿佛未有察觉。木槿，我看到我哥抬起头来，他眼尾沾着泪水，看向苏兰的眼神里头一回带上了一点冰冷的恨意。苏兰瑟缩了一下，嗫嚅道：“你妹妹。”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木槿打断。他到底还是喜欢苏兰的，舍不得放什么狠话，压着恨意，最后只吐出冷冰冰的一句：“苏姑娘，请回吧。”但就这一句，就足够让从未被冷待过的苏兰落荒而逃。其实关于5岁之前的记忆，在我脑海中已经很模糊了，我只隐约记得我爹死得很早，那之后没多久，我娘也跟着去了，于是家里就只剩我和我哥2人相依为命。我小时候饭量就很大，煮好的野菜糊糊经常是我哥只喝半碗，其他的都给了我。除此之外，他还要上山采些药材拿去城里卖，不然家里甚至没米下锅。冬天雪大，他在山里迷路了2天，险些被熊瞎子吃掉，最后还是碰到好心的猎户将他带了出来。我哥的手上和腿上全是伤口，可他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给饿得快走不动路的我做饭。其实那时候我已经隐隐约约意识到我是我哥的拖累。然后就是开春后，村里办了新学堂，那么聪明的我哥却因为要养我，只能每天站在窗户外面听先生念书。我想也许没有我哥会过得更好，所以那个拐子来跟我搭话的时候，我是故意跟他走的。他找了家厨妓馆将我卖了。当晚我打碎油灯点了火，趁着混乱偷跑出来。你倒聪明，拐子掂着银子喝着酒，稀奇地打量我。后来我们之间就形成了一种心照不宣的默契，他换一个地方就找一家妓馆将我卖掉，若是我运气好能逃出来，他就带我换地方，过一段时间还算安稳的日子，等手里的钱花完了就再卖一次。这就样一路到了青州，我渐渐长大了，因为并不貌美，卖不出高价。最后一次他将我卖给了一户农家，那家人有几亩田，攒了些碎银子，想给自己的儿子买个童养媳。那傻子已经10岁了，仍然憋不住屎尿，除了每天做饭和下地干活之外，我还要照料他，帮他擦洗，任由他把我浑身弄得脏兮兮的，扯着我的头发打我。还有他爹，那个总是喝酒赌钱的醉汉，会在喝得酩酊大醉时来敲柴房的门。对，我是在柴房，他将那扇摇摇欲坠的木门敲得砰砰响，开门，让我先替我儿子验验货，别买了个不会下单的母鸡回来。我死死抵着门不说话。第2天他老婆会来揪我耳朵，拿缝衣服的针扎我的指甲。狐狸精这么小就到处勾引人，这样的日子我过了4年，然后是那场洪灾。其实那个傻子本来能活的，他那对爹娘将唯一一个能漂浮的木盆给了他，不过被我抢走了。我抱着木盆，攀着一旁的枯树，将他的脑袋死死按在水里，直到他再无挣扎，安静地沉下去。我将这些事粗略地告诉了我哥，那些过于不好的细节都被含糊过去，可他还是红了眼眶。我哥本来就生得貌美，哭起来更是梨花带雨，惹人怜惜。弹幕也跟着一块哭，岁岁，我真的好心疼你，呜呜呜呜！天杀的女主，这种人渣直接杀了不就好了？为什么还要带到妹妹面前，让她想起那些不好的事情？木槿和岁岁简直就是2个小苦瓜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想到一句话，要求不幸者宽厚大度，本来就是幸运者的傲慢。其实我倒没觉得自己很可怜，因为那些困境我都努力靠自己解决了，我从来问心无愧。说到底，我也只是怕我哥觉得我并非他想象中的良善之辈，所以从此不肯再认我罢了。第2天，苏兰又来了，他说要来跟我道歉，木槿不肯让他见我，说怕勾起我不好的回忆。其实我没那么脆弱，不过有哥哥保护的感觉还是很好的。我躲在窗户外面，偷听我哥和苏兰说话。苏兰在我哥面前高高在上惯了，说话时语气还有些别扭。那天王二狗的事情，是我误会你了，对不起。木槿嗓音有些发沉，不必同我说对不起，那天真正受到伤害的人不是我。苏姑娘，你自是心地善良，有没有想过，当着你们的面子揭伤疤，对我妹妹来说有多痛苦？你为了满足自己善良的表演欲，是要用伤害我妹妹作为代价吗？这是他头一次对苏兰说这么重的话。苏兰脸色发白，眼中满是委屈。木槿，你别这么跟我说话，我会亲自去跟你妹妹道歉的。用不着。木槿说，你离她远点就行。你妹妹说，你杀我师兄，是因为她要伤害我。
这是真的吗？已经不重要了。木槿淡淡的说，无论是因为什么，总归我杀了他，你要恨我也是应该的。我从前行为举止多有冒犯，你已经与贺世子定亲，我这般行事确有不妥，请放心苏姑娘，我今后会与你保持距离，绝不会再失礼了。苏兰走的时候失魂落魄，弹幕对此议论纷纷。木槿果然是宠妹狂魔，翠翠受了委屈，一下子就治好了他的恋爱脑。昨晚他把之前写给女主的那些信全烧了，早上还多吃了半碗饭，大概是想好好活下去吧。没办法啊，世道艰难，翠翠又不像女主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没了哥哥，她在这个世界上就真的无依无靠了。讲道理，女主现在有点不讨喜了，木槿不追着她跑了，她又不高兴，咋了？舍不得这个舔狗啊？这天晚上我睡着后，朦朦胧胧感受到有人在摸我的头发，不多时，那微凉的指尖移到我脖颈间，微一用力，我一个机灵，猛地清醒过来，却不敢睁眼，只是闭着眼睛装睡。我听见木槿低低的喃喃声，翠翠还是什么孤魂野鬼？算了，他的眼神就是碎碎，做不得假的。不管你是谁，如果敢伤害我妹妹，我突然明白过来。那天我激动之下对苏兰说了他师兄的事，这是从弹幕中得知的，但在木槿看来，我无论如何都不该知道此事。他大概以为我被什么东西附身了吧？我不愿意再横生误会，睁开眼睛，木槿坐在一盏烛光里，对上我的眼神猛地僵住，他几乎是手足无措地收回手指。翠翠，我没有，哥哥是想来看看你，我知道。我起身握住了他的指尖，哥，我要告诉你一个秘密。新年来临的时候，木槿带着我回了汤当初的老家祭拜爹娘，他入朝为官后就遣人来重修了坟冢，还将原先的院子整个翻修了一遍。我想如果有一天碎碎还记得这里回来了，至少有个地方能住。外面下着大雪，我哥即便里3层外3层的裹着衣服，脸上依旧没有一点血色。入冬以来，他的身体越发不好了。我将不住咳嗽的我哥按在椅子上，循着记忆找到厨房的位置，利落地做了几个菜，端出来，才发现他已经靠在椅子上睡着了。我蓦然想到那天弹幕说过的话，木槿身子早就不行了，就算不自杀，他也活不了几年了。不会的，一定还有别的办法。我努力压抑住心底巨大的惶恐，叫醒了我哥。他慢吞吞地睁开眼睛，瞳孔里雾蒙蒙的一片，许久不散。翠翠，安静片刻，他轻轻地叫我。天黑了吗？我疑惑地往外面看了一眼，天色大亮，阳光融雪。没有啊，哥，现在还是中午。我话说到一半，喉咙像被什么东西蓦然堵住，心头被突然涌现的惶然吞没。我嗓音很轻，像是怕惊落一片雪花一般。哥，你是不是？宝宝们精彩后续一部知乎如意走丢免费观看。